心法藏菩萨，他老人家为我们现身说法啊，内无我想，没有我念啊，没有贪嗔痴念头，即离惑因啊，迷惑颠倒的因他没有啊，不着六尘，这是离惑缘啊，因离开了，缘离开了，当然就不会有贪嗔痴慢的苦，没有这个内因即离啊。净心法师说的，外缘是指故缘不住啊，由于无三恶想呢，乃离惑业之因。六尘为缘，不着六尘，复离其惑之缘。啊，这真修行，修行在哪里修？就在这样修，这叫功夫。啊，念佛人无比方便殊胜，就一句佛号，六根在六尘境界里头起心动念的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就把那个念头打掉了。那所以佛号要念念相续，好处在什么地方？不造恶业，善业也不造，善恶都离，往生容易。往生的时候真的通通放下了。啊，念佛人为什么最后往生去不了？原因都在此地，他六根在六尘上留念，舍不得离开。阿弥陀佛不等你，看你念头不转，他走了。啊，所以念佛有人追顶念佛，什么意思？就这个意思啊，追顶是一句接一句不放松甚至于华念祖老居士往生也表演给我们看啊，他往生前六个月半年，每一天念十四万声佛号，一句接着一句，一句接着一句，就是这个样子做的给我们看的。啊，三业清净的，全是阿弥陀佛，除阿弥陀佛之外，什么都没有。幸运具足啊，念佛功夫是这么恳切要照经上所说的，他往生的品位就很高啊。肯定是在十宝图啊，绝对不是同居图方便图，不是的。六个月的功夫就能把自己品位提到上上乘了。所以净心说得好，内因即离，外缘是止，故缘不着。
由于无三恶想来立惑业之因，六尘为缘，不着六尘，复立其惑之缘。精心思，明其因果，为内立惑业之因，故能止外惑业之缘，内外皆离。为什么他能离？他知道这个世间是假的，不是真的。啊，今天的科学家，特别是量子力学家，他们的研究报告我们看了，对我们修行人有很大的帮助。科学证明了宇宙之间所有物质现象都是如梦如幻，没有一样是真的。啊，全是从高频率波动产生的幻象。佛在般若经里面讲的很多，般若讲了22年了，时时刻刻提醒我们。啊，金刚经是600卷大般若的纲要。啊，中国人喜欢读这一卷，用这个帮助我们观照，让我们常常想到凡所有相皆是虚妄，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不执着是对的，执着就错了。啊，不执着不是拒绝，可以受用，不要放在心上，就是不执着。啊，不放在心上，不近人情，认识的怪怪的。你学佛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啊，不能六亲不认了。啊，学佛要把孝悌忠信做出来，给世间人做榜样了。啊，那里面呢，心里都是阿弥陀佛。啊，外面是演戏，做给别人看的。啊，帮助别人觉悟，帮助别人断恶修善。啊，这都是功德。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